其实呢，香港的股票跌，中概股跌呢，是我们预料之中的。9月中还没发生，我们就说不会永远涨的啦。11月3号的时候，我们就看到已经是在调整，真的是11月3号，当时我们还没有知道到底是特朗普赢还是贺锦丽赢，但是呢，我们已经是告诉大家，谁赢的话，对股票市场都会在短期内2个星期到1个月，这个叫短期啊，会有一个大的波动。现在谁都知道了，特朗普赢了，大比数赢了，所以呢，特朗普概念股就上去了。那我们要想一想，特朗普概念股上去了不少，包括比特币，包括虚拟货币，包括特斯拉，或者是一些特朗普 DJT。那这些股票被推上去，那些钱哪里来的？这些钱把这些股票推上去的，那一定是从其他的那里来的。所以呢，我们会看到现在特别是美股是一个牛市的成熟期，牛三的时候呢，叫热钱啊，流动的资金、炒概念的资金是越来越多了。所以这些资金不会说长期的 buy and hold， 长线投资者不是这样的。我们也看到美股现在比较贵，所以我们给大家策略就是，如果你是长线的价值投资者的话，可能在中港股票里面找机会，找一些便宜的。但是呢，你要美股的话，因为这个估值比较高，如果真的跌下来的话，有比较大的一个空间可以跌。所以我们也是这样说，一定要学 Rich 的技术分析，做一个中短线的炒卖，做好止损啊。所以是中短线的操作。特朗普赢了之后，他的概念股，他的有关的股票涨了很多，这个涨了很多，一定是短线的热钱的资金从其他的板块走的，其中一个走的就是中港股票、中概股和港股。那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我们在9月的时候，因为这个视频有讲过，直播里面有讲过，推动港股有5大利好的因素，所以当时港股是涨了很多。涨的时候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跌，所以我们当时说迟早会停止的，不会永远涨上去，大家可以回看。但是呢，我们来看一下当时利好港股的5大因素，其实3个是不见掉了。第一个，美国的利息在往下啊，我们说的是国债收益率，美联储那一个是 overnight 隔夜的那一个利率是非常短暂的，很少有人是拿了隔夜的利率来炒股票的，一定是会考虑我的钱放在债券还是放在股票，所以差不多是10年的国债的收益率来做个比较。那在课本里面，国债收益率就叫无风险收益率，所以呢，股票市场因为有波动多一点，风险大一点，所以这个风险的溢价要多一点。这个国债的收益率是个基准点，也是算未来的企业盈利的那个折现率的一个基数，在上面再加上一个风险的溢价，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国债的收益率在短短的9月底开始往上涨，是涨了蛮多的，从 3.6 3.5 一直涨到现在基本上接近 4.5， 很大的一个涨。所以当时有讲过美国降息，利息降下来，虽然现在啊美国的短债还在降，但是这个长债因为特朗普上去了，大家预期特朗普上去之后有关税，通胀会回涨，美联储降息会放慢放缓。最新的鲍威尔出来也给大家这个感觉啊，就是他不是急着要降息了，要再看看到底降不降息了。所以这个时候美国的国债的收益率也是涨。另外一个，美汇指数，特别是在美国上市的中概股或者是香港上市的中资股票，因为用美金或者是港元买的人民币的收入的企业，所以当美元相对人民币变强的时候，或者是港元跟美元挂钩，港元相对人民币走强的时候，所以我们就看一个美元指数就知道了。最近美元对人民币又回到了 7.24 左右，所以这个第二个因素又是换过来了，调转了。当时在涨的因素，现在5个火箭筒，2个已经是反了方向，所以这个现在的调整是正常。第3个呢，就是中国的政策出来之后，其实是2个利好的时间点。第一个就是政策出来的时候，大家是炒概念，中国为了炒这个愿景，憧憬未来会好了，憧憬中国会到底了，反弹了。这个时候实际的经济没有改变，因为刚出来，刚刚 announce， 刚刚公布，还没有落实，还没有真正的在企业的盈利里面反映出来，所以这个肯定是投资者偷步了，而且这个时候会涨得很急的，因为讲概念嘛，跟我们看股票一样，成长股哇还没有涨，但是看到未来这只股票会涨，就10倍股啦，涨了好多了。但是呢，这个热情过掉之后，人大全部的会
会开完了，人家听完就这样没有了，好像就有点失望了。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有一个调整，这些政策到真正的落地，变成企业的盈利，变成经济的数据，这些事情还没有发生。所以在这个时候，股票市场有一个调整，是完全正常。所以3个因素不利港股和中概股，所以完全正常的，不要突然有香港完蛋啦，哎呀，果然是港女啦，哎呀，就是垃圾啦。我觉得骂港股的那些人真的是不懂港股，谁是垃圾就骂人家垃圾，那个是垃圾，很正常的一件事情。第4和第5个因素是值得大家看，所以我个人觉得是完全正常的，股票不会天天涨的啦。现在在跌下来的这个情况下，跟我们10月6号讲，当时还没发生，但是10月6号就觉得不会永远涨上去，已经差不多到顶了。我们是早在10月10号就说开始调整，现在还在调整，所以我们要看从5月底到9月底又开始火箭涨上去的话，5月底到9月底调整了3个月，10月初开始调整2-3个月很正常。香港的股票就涨的时候会涨得很急，调整的时候会慢慢调，但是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涨得很快啊。我们要看回个历史的话，今年最低的是1月份，2月份涨了一下，因为跌过头了嘛，结果是从2月底跌到了4月底，4月底的时候突然之间又涨了30% 左右好快的一下子。所以4月底到5月底的时候，港股又是全世界最好的，然后5月底又开始调整到9月中，调整了3到4个月，然后又一下子谁也不知道9月中又开始好了。当然我们事先有看到一些迹象Rich 的那个技术分析可以看到一些迹象，好像要涨了，但是事先说什么时候跌停了要涨了不知道，要涨的时候就会涨得很快，结果到了这个9月底又一下子涨了3个星期，又是不得了，现在又开始要喘一喘气了，休息一下了。所以大家要明白这个规律，大家掌握了之后，那正好趁着调整就是第4和第5点了。所以呢，这个调整的时候不要愁眉苦脸啦，天气下雨了，打台风了，或者是热了，所有东西都是正常，这个世界就是这样循环在变的。散户经常会犯的错误就是他们感觉到一跌就不开心了，一涨就好飘了。其实涨涨跌跌，升升跌跌，这才能做到低买高估但是呢，散户一般来说涨的时候很开心，哎呀，不买睡不着觉了，都要去抢了。结果跌的时候，哎呀，珍惜生命啦，远离港股啦，疑神疑鬼啦，又去看那些说中国什么完蛋了，香港完蛋了这些新闻了，结果就是在高位买高位追，在低位的时候去止损，千万不要这样做是不是只有香港有？绝对不是啦，美国也有，印度也有，日本也有，中国大陆也有，这是人性。还有一点就是我们也不是说买了10个股票10个都要涨，其实这个很多人都是错误的，一看哪一只跌了就不开心了。其实我们要做功课，我经常说分散投资，分散可能7到10个股票，10个股票里面我们要寻找的就是要涨，是涨很多很多的，涨1倍、2倍、3倍，甚至是10倍的。所以呢，我就叫他们做10倍股，不是说你买了之后一定会赚10倍，千万不要这样理解为什么我叫10倍股，就是给大家知道它有潜力能够涨10倍。你可能在中间买入，也没有在最高位走，可能中间赚了1倍，赚了2倍，不要觉得每一个都要赚10倍，赚10倍的话你是很幸运，也不是每一个都涨。所以我们在10倍股的投资秘籍里面，那个课程里面我也给过大家一个策略，你有10个10倍股的话，能涨一个，其实那一个涨10倍，就是整个 portfolio 整个股票的组合的话已经是涨了1倍了。有2个涨10倍的话，那个股票的组合就已经涨了2倍了。如果10个里面有3个涨10倍的话，那你已经是跑赢巴菲特好多倍了。所以千万不要要求那么高，10个都要涨，不可能的。我的要求很低，10个当中有3个可以涨超过1倍以上，已经是蛮不错的，开心了。所以呢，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做人一定要开心。最近有一套戏说生人也要活在地狱里，为什么这么辛苦呢？买股票一定要开心，开心的话钱也会来了。七靠北有时候会讲多点智慧的经验啦、智慧啦、心得啦，不光是技术这些新技巧还有一个呢，就是散户经常就是赚了一点点了离场了，然后就看着一只好的公司
一直在涨，千万不要这样做。当然，我们适当的减持一点，加仓减仓，这是可以的，做一个仓位的管理。但是呢，一个好的公司，我们要找的就是有能力涨10倍的，不是涨10%、20%、30%就要走了。散户是相反的，赚的时候赚一点点，亏的时候一下子亏了很多很多。香港人叫长了棚须干愁，赚的时候赚了一粒芝麻，而输的时候倾家荡产，输了好多，还不愿意走，还被套住。这是典型的散户的一些错误。没有人要散户的这个毛病啊，可能大家都没这些毛病。如果你有的话，可以在留言区写一下，对你有没有帮助？我觉得你学会这一点之后，就算你买债券，就算你是买虚拟货币啊，我不建议虚拟货币，就算你买什么股票，其实都管用的。第4点就是港股的价值啊是很大的，估值很低。9月底10月初涨了之后，觉得哎呀，这个已经有点不便宜了。我们在 GMT 里面我都说过了，我几个非常喜欢的爱股啊，我就觉得是好公司，但已经不便宜了，我已经减持了一点。我当时买他们是又好又便宜，现在还是好的，但是不便宜了，所以我当时已经是在减持了。然后拿了这些现金，我就在头痛。有一次 GMT 里面我说这些现金有钱才是最头痛，结果啊，上天真的是对我们很好，就是让股票又调整之后，对我来说长远的投资者价值又浮现了。最近啊，又是勤快的找这些好的股票，又有价值折扣的安全边际的股票了啊。第5点就是资金有没有回来香港。美国的这些大户啊，大的机构投资者，他们每3个月要公布一次，当然他们公布的只是公布手头上的美股，所以呢，我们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来香港买香港的股票。美国的 ADR 可能还要公布的，但是我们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来香港买香港的股票。最新的出来了之后，我们再看一下 Michael Burry， 他是有独特的眼光的，他是大空头，次按危机的时候，他是少有的投资者跟整个华尔街对着干，因为他觉得次按的这个信贷不合理，是 crazy， 是疯狂了，他是做空了这些债券，结果是赚大钱出美的。有一套戏也是用它做原型来拍的。我们来看一下他的基金里面头4个最大的股票，京东的 put， 阿里巴巴的 put， 然后他又买了百度和京东。为什么要又买 put 又买这些股票呢？其实他就很聪明。第一个，他看到长远来说是有价值往上的，所以他是买这些股票的正股。但是谁也不知道政治的因素、地缘的因素，的确是有这个危险，突然之间又有市场的恐惧了，中概股、港股又跌很多了，所以他同时又买了很多的 put。 我们要知道它其实是两边对冲的，所以这个才叫对冲基金。所以呢，我们要看到他们其实还是一边在买正股，一边在对冲基金，而他们资金还在中概股里面，完全不排除这些传媒啊等等等等。其实很多的我们看到的所谓的新闻信息背后是这些基金大佬们在煽动。所以我们也知道港股现在便宜了之后，这些聪明钱还是有，所以百度啦、京东啦，包括拼多多啊都有加仓的啊。那香港的股票它不需要公布，所以我们就不知道。我个人觉得啊，香港现在的股票是很多的机会，涨上去之后反而贵了，跌下来的话分母小的话，以后涨上去10倍的机会就多一点。比较好啦，这些10倍股，我记得好像是2022年讲的，对吧？2022年我做了10个啊，然后有6个最差的涨了166%，最好的涨超过了10倍了，非常好。它涨了这么多，它还能再涨吗？有可能还能涨，但再涨10倍的机会就少。其实啊，10倍股有阶段的，刚开始的时候一定是被市场错杀的，这个时候它的分母会小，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买它的话它就便宜，但是大多数人是不看好的。后来呢，就变成了市场的打领了，市场最热爱的，这个时候就变强势股了。它从丑小鸭变成打领这个阶段 ，Rich 就是等到他们变打领的时候强势股，10倍股是更长的一个阶段。那这些股票现在是强势股，已经不是被错杀的时候了，被错杀的时候已经是过掉。大家看一下这6个为什么我放在这里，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没有暴升暴涨之前，就算有一点点涨 ，Rich 的技术分析可能在那个暴升点的时候看到了突破枢纽点啦、突破点啦，就哇 free ride， 等到他开车的时候才冲进去 get a right。但是我是比较长远
一点，所以从刚开始涨得慢一点开始算，到最终可能有些还没有完全涨完，我叫它10倍股不一定涨10倍，但是就是有这个机会。所以大家如果是中短线的话，听 Rich 的那些，如果是像我一样长远一点的话，10倍股是我的一个比较喜欢的。最近我们也是收到一些问题，其实爸爸，你经常说10倍股，现在股票涨了这么多了，还有10倍股吗？10倍股，我93年的时候跟其中一个启蒙老师 Peter Lynch 看他书的时候，从他那里学会10倍股的。93年 Peter Lynch 10倍股，当然现在就不是10倍股了。但是现在有没有10倍股？我在2022年做的时候，人家就说了，还有10倍股吗？现在也涨了，其中一个就12倍了。所以现在下一轮的10倍股还有，但是我觉得有可能就这6个已经是涨了蛮多的强势股，用 Rich 的方法还能赚多一点钱的，但是还要涨10倍的话呢，要做新的功课了。当时做了10个，还有4个没涨，也过了4年了，其中有一个我一早就踢走，不太好。那剩下的3个我会仔细的研究一下，然后呢，我最近也有一些新的薪水啦，新的一些看法，有些是港股，有些是美股，有些是其他的股票，我会在未来的6个星期左右给 GMP 的同学 update 一下。首先是感谢今天来了 GMP 的同学，因为我的之前的 website 里面介绍 GMT 的视频是2020年拍的，2020年到现在已经超过4年了，其实有一些东西已经加了很多内容。我还记得2020年的时候，每一次晚上的 GMT 只有60张 slide 左右，现在是180张 slide， 每次都说下半节是 bonus， 但是每一次 bonus 收到11点或者11点半。最近我们也 update 了一下，2020年的时候 Rich 还没有加入，现在是加入了我们之后，我们也是找了 Rich 来重新拍了一个视频 video 视频，希望大家看一下新的我们刚制作完的那个介绍 GMT 的这个视频，在留言区找到 GMT 的链接去看一下。以前已经关门了，不再开了，现在到年底，我觉得很难得我做了这么多10倍股的功课，大家看到有帮助的话，可以考虑一下参加我们 GMT 一起来寻找10倍股，或者是其他财息兼收股啊，还有美股啊、强势股啊等等。Rich 会专注中短线的强势股，我会看10倍股，大家有兴趣自己去了解多一点啊。